给大家看一个东西啊，这是我今天的任务，大家看到吗？嗯、然后呢，我今天要对现场的工作人员、呃，我用这每一样东西去让他们交换出一样东西。那我第一个目标呢，就是放到我身后的这位。啊，就是<这>公司给我的任务啊，就是。 这里面有任何一样东西，有任何一样东西，然后给你一个，但是你得给我一个同等价值的东西，然后不同不同不同价值的东西。啊、那我用这个吧。这是吧这饮饮料，毕竟我们等一下要说很多话嘛，对不对？是是是。是是嗯啊、等我等下换了一个价值非凡的一个东西来。一是同等价这个。哇！其实，因为我平时都是戴白口罩，所以说突然来一个黑口罩，我还觉得哎，挺挺不一样，挺不一样，挺不错。是不是 啊啊啊！这个剑子，我这是什么？这个一拜一拜的吗？给我送你一个礼物。啊？哎哦，谢谢，但是，我挑这个好吗？好好送给你，这是我吃饭的家伙。来，谢谢，我真的是谢谢，不能抢到你饭碗了，但是。 等一下。哎，要不然我希望你不要用到它，当马上装饰就行了，没有受伤。创意有，技巧。祝你事顺利。事顺利。啊，咱们工作完了。 吃点大餐来犒劳一下自己，对不对？<油>也是啊，但其 对于重庆人来讲呢，我个这个火锅怎么吃法呢？首先，这个锅一半清汤一半一半红汤是非常不对的，大家都知道。但是呢，我刚才在群里头我的家族群里面给我爸妈说我要吃火锅了，把我骂了一顿，说啊又是新了，还这么晚了。所以我现在还没有回我爸，我不知道怎么回，怕他回来一会又被骂。哦 <laughs>、啊，然、啊、后不管了，我就我就我就吃，老爸你看着我我就吃，老爸你看着我我就吃。 来点蒜，来点香菜，来点小葱，来点花生碎，来点芝麻，来点蚝油，最后淋一勺辣酱油就好。 对。一肯定是毛肚，就这种毛肚也算。然后二的话，我以前挺喜欢吃那种麻花，烫烫麻花，然后。 脑花我也吃，脑花我也吃，就只有三样吧。今天我们的火锅也吃完了，我们今天一天的工作呢，也就顺利完成了。 接下来呢，就要回去好好卸妆，好、啊、好休息了。啊，祝你们有一个美好的一晚，也祝你们明天有一个美好的一天。拜拜。